打呼不只是声音吵，它代表的是睡觉时呼吸道狭窄的警讯。在临床上，治疗打呼常见的口内装置主要有2大类，一种叫做舌托式装置，另一种则是下颚前移装置。很多人都误会了，以为它们只是长得不一样，但其实两者的作用机制完全不同。很多人打呼的原因是睡着之后舌头往后倒，堵住呼吸道，因此舌托式装置是利用负压把舌头吸住，让舌头在睡觉时维持向前的位置，固定在前方，理论上就能减少呼吸道阻塞。研究显示，舌托式装置确实可以降低 AHI， 平均大约下降50%左右。不过，这种设计也带来一些使用上的问题。部分研究显示，超过1半以上的患者无法长期持续使用舌托式装置。除了睡觉时装置会脱落，还有很多人觉得佩戴时舌头被吸住很不舒服，甚至口水分泌增加。而另一款下颚前移装置，它的原理不是拉舌头，而是把下颚稍微往前移。当下颚往前的时候，舌头也会跟着向前，呼吸道的空间也就自然变得比较宽。这个机制同时影响舌头、软腭和咽壁，所以下颚前移装置通常被认定是治疗打呼跟轻中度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第一线口内装置。客制化的下颚前移装置在临床上有更完整的数据支持，多项研究显示，超过90%患者的 AHI 都有改善，其中大约70%可以达到显著治疗效果。长期追踪5年后，仍然有超过90%患者愿意继续使用下颚前移装置。它的材质不止更轻薄，也更贴合牙齿，佩戴时的异物感大幅降低，因此在依从性上也有明显差异。这也是为什么多数牙科医师在临床上会优先考虑使用客制化的下颚前移装置。当然，并不是每个人都适合，因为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成因很多，包括下颚位置、舌头大小、软腭结构，甚至鼻子状况都息息相关。所以最重要的还是得先透过专业评估，找出真正造成呼吸道塌陷的原因，才能选择最适合自己的治疗方式，让睡眠品质真正改善哦。